校医院口腔护士，开学第一天，早上和某人吵架，晚上约朋友火锅。早上好，好冷呀，感觉比过年期间还冷。是铁的呀，我以为是那种木头架子呢。铁的啊，肯定是铁架子更方便一些。木头架子好看。是啊，这不是很普通的置物架吗？有什么丑不丑的？啊！你要跟我说你要买木架子，我就买木架子呀。你不跟我说，然后买完回来你跟我说你要木架子。之前姐夫们用这个内衣洗衣机，我们已经用了一段时间了，真的是后悔没早买，太讲究性不大。是洗烘一体的，特意选了双击，男女分开更加卫生。还有血渍模式，搭配定制的生物门洗衣，滚筒是360度活水冲洗，还有 UV 紫外线。如果洗完超过5分钟忘记拿出来了，它就会开启新风托管换气，隔天拿出来还是香香软软的。感觉这个用于情侣之间啊，朋友搬新家送礼也很合适哎，又实用又有新意。今天的话要开学了，化好妆等下去学校。张公子正好和朋友出去玩去了，我不想理他。买了架子买的贼丑，但是我没提前告诉他。但是我在网上一搜出来的那种洗衣机放置架都好看呀，我就没有看见他那种丑的，我不知道他在哪选的丑的。然后今天早上起来这么冷，我把空调打开，我前脚打开，他后脚就给关了，经常是这种。他每次觉得热，他就给我关了。我真诸此小事我都不想说他。我已经懒得沟通了。你说晚上有太阳，我承认了。一激动把眼皮夹着了。人一时越想越气，退一步越想越气。穿厚一点，说来就缩个粉。那回再嫁，他说给我煮螺蛳粉。我说我不吃，他也真就没煮。男人的嘴骗人的嘴。到学校啦，在下毛毛雨。不知不觉放了1个多月。开窗通风。我努力的擦。泡杯茶喝，把卫生打扫了，东西归位了。好香啊，这蜜桃味儿。歇一会儿。下班。今天来呢，就是打扫了一下卫生，清了一下库存，整理了一下东西。因为这2天还在学生报到嘛，没啥人过来看。某人还没回来，化生气为动力，开始整理。某人回来了，不想理他。下雨天打孩子，闲着也是闲着。要不是今天搁朋友面上，我高低的发作一场，口水不吐就是他。哎，教人教头就是他。我可以来切菜。开始干活。像我这么貌美如花、勤俭持家，不为感情流一滴泪，只为钱财夜不能寐。拿2瓶饮料，这个老好喝了。周一、周五吃苦，周六、周末大补。看吧，连我爱喝的饮料都生气了。中午多发朋友圈那个，我们去山顶图方便面。这人这回给我献殷勤了，瞧见没爱给我加了毛肚。我装作没看见。小豆爱吃毛肚，此刻不爱吃毛肚。你觉得芭乐和柠檬的哪个更好喝？芭乐。你喝柠檬吗？但是芭乐会有点甜一点。你喝一点柠檬。那我尝一下。好柠檬。看见了吗？女人就是如此深甜。把投影仪拿出来，放点青春爱情剧。搁电视里找爱情的滋味，爱嘛还是得暧昧时期，甜的呀都要坏的。对呀，看它和那个这个好好吃，吃撑了还能再吃几块。好帅呀！我觉得4000块钱，今晚来个帅哥入梦吧。4000块钱已经